你看完这条路况都好好的，都还漂亮，开矿了，卡了，梅花做了都有水了。安徽淮南市擁有亞洲最大嘅地下深井煤礦之一，其中大理家莊喺07年開始就被淮南礦業集團開採，煤嘅年產量達到500萬噸，從此村民就慢慢失去家園同耕地。嫁過來的時候都是高樓大廈，都是有樓房、房子啊、路啊，什麼都好好的。好好的村莊呀、土地呀，一下子都變成水了、河了嘛，就心裡都怕。我們農民肯定都指望土地，要沒土地了，我們指望什麼啊？由於大規模開採煤炭，喺2013年底，淮南市已經有近1/10，即係大約220平方公里嘅土地沉陷，涉及27個鄉鎮、31萬居民。預計到2020年後，全市塌陷嘅土地將達到687平方公里，相等於香港2/6嘅面積。村莊被挖空淹沒，大理家莊目前只係剩低20幾個村民留守。把地都塌完了，房子也塌掉了，我們就沒辦法了。發現這個屋子開了啦，那你看，那你心裡都很難受啊！哎，那你眼看家沒有家了，你知道嗎？有地質學者話，大理家莊等地屬於平原區，地下水嘅水位淺。採煤塌陷下沉後嘅地表低於呢個水位，就容易形成積水塌陷區，而雨季嘅降雨進一步擴大積水塌陷區嘅面積。目前地面沉降平均深度已經達到6至7米，有啲地區甚至下沉將近20米，要修復土地困難重重。